走遍千山和万水，唯有此处的山景它最美。湖景、高尔夫景、中山的五味山景都尽收眼底，这个景观看得水得放糊涂。特别是现在的户型方方正正，这不是关键，关键是房价也调了，以前2万多，随便横着走。每个房间都是方方正正的，每个房间都是没入阳光，每个房间都能看到湖景、高尔夫球场，看到五味山。我觉得你找遍整个中山，像这种景观也很难得。关键是中山买房跟凯哥走，你能现场收到手。所以说买房还得看凯哥的视频，记得转发给有需要的朋友。拜拜。